大家好，我是小妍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非常好吃的韭菜鸡蛋馅饼。可以看一下，只要看到这个鸡蛋就可以看出非常的好吃，外皮儿也是酥脆的。这个馅饼一出来，保证全家人都爱吃。洗干净的一把韭菜，将它切碎，切好之后放进盆里。韭菜里放入一把虾皮，再淋上一大勺的食用油，再淋上一勺香油，然后将韭菜搅拌均匀，这样先倒油可以锁住韭菜的水分，这样韭菜不容易出水。现在再撒上一勺食盐，用筷子搅拌均匀。先拿出来一张手抓饼，手抓饼的正面有黑芝麻，然后将它翻过面，把反面的塑料纸揭下来。现在可以把手抓饼的上面部分放上韭菜馅儿，可以用勺子整理出一个窝窝，然后打上一颗鸡蛋，把手抓饼的下面部分向上折，将它扣到一块儿，把边缘的部分按压紧实。其实手抓饼解冻之后呢，非常的黏，所以我们要把它按压的紧实一点，以免打进去的鸡蛋从缝隙里面偷偷跑出来。电饼铛刷上食用油，然后把馅饼放在电饼铛上，上面再刷上食用油，锁住水分，可以盖上盖子焖2分钟。等饼面定型之后，再翻一个面，翻面之后可以再焖2分钟，一直把里面的鸡蛋烙熟。可以按压一下，鸡蛋有点硬了，就可以出锅啦。看一下这个馅饼，想吃吗？一看这个颜色就非常的有食欲。每个馅饼里面都有一个全鸡蛋，这样也是非常的有营养。现在取一个，将它切开。看一下这个馅饼真的是太有食欲了，吃起来非常的好吃。好啦，如果你喜欢就赶紧收藏起来吧，有时间可以做给家人品尝，做早餐也是非常的节约时间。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。